提到科幻中的经典，《海底2万里》一定位列其中。即便是没看过原著小说的人，也多半听过那水手大战章鱼的传奇故事。这场戏不仅让无数观众印象深刻，甚至曾引发人们对大王乌贼是否真实存在的争论。而这一切冒险的开始，还要从18世纪说起。相传这片海域中藏着一只眼睛泛绿光的怪兽，无数途经此地的货船都会遭到它的侵袭。一时间流言四起，弄得人心惶惶，几乎大部分的商船都陷入了停摆，谁都不愿意冒险穿越那片不祥之海。哪怕是这位前往西贡考察的博士，同样也陷入了一票难求的境地。结果博士刚离开就被小报记者拦住了去路，心烦意乱的博士随口便敷衍了几句。谁知这几句话经过他们的添油加醋，翌日变成了报纸上的头条新闻。登报的消息很快被军方知晓，为了快速打消怪兽的舆论，他们打算派战舰护送博士前往西贡，同时也让博士确定海怪是否真的存在。而对此颇感兴趣的博士自然爽快答应。之后他们便开始了日复一日的搜寻。然而随着